这啥玩意儿啊，兄弟们？这是什么？今天的心情是大不同啊，大不同。那4箱是送走的是吧？对，告别，拜拜拜拜。阳光明媚的一天，开箱。姐，刀借我去。你咋不给我送那什么呢？龙啊，新了，6个新龙，烦死了！祖传那个大剪子给整丢了，兄弟们有感情了。虽然说都是绣，这帮一个那个小姐姐找的一个蓝金的精品的妹妹啊，帮北京小姐姐找的。北京小姐姐啊，来吧，毛量要嘎嘎一嘎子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啥玩意儿啊，兄弟们？这是什么？我当封面了啊，帮北京的我姐姐是吧？找的精品的蓝金长毛，但是价格为啥低是吧？她以前小时候这块长过小旋儿，这个位置看，毛长毛的没长齐，但咱也是有啥跟大姐说明白。猫确实好，价格确实是行了。嘎嘎一嘎子吗？好不好看，兄弟们？60来天的蓝金妹妹是妹妹吧？是妹妹，别整错了，好看吗？这个小肉来的，咱给粉丝也是小肉。采奶了。长毛猫看啥？看毛量，必须这种蓬蓬的啊，掐手过指，毛茸茸的，冬天就要这玩意儿，好看吗？像毛娃娃一样。你看，哎呀妈呀！哎呀妈，它隔空采奶了，兄弟们看一下好看吗？主要是又好看，性格又好。啊，你咋拉笼子里了？它挺远，来的话坐车应该也得3个小时。这么远呢？远，在海边的一只海边营口的猫过来的，行吧？吃海鲜长大的，这个小猫有喜欢的那什么吧？性格确实不错，我给它安排新家了啊！行了，阿平说猫，跟你那个身上的颜色，跟你身上的颜色好像啊！做一个诚实的猫贩子，拜拜了。